针对杨县长宣布参选一事哦，这个陈局市长竞选总部，我们发表看法如下。陈局市长为了今年台湾5都选举的全胜利，也为了巩固南台湾的这个艰巨任务，不管客观的情势如何的变化，陈市长都会全力以赴，坚定向前行。我们已经尽了最大的努力，也非常希望杨县长能够多听听基层人民、我们国人和市民的心声。那当然，针对几项这杨县长在参选的声明里面所提到的部分，我们也必须很严正做一个说明。首先，针对初选是否有不公的这件事情，我们有几点这个说法如下。我们必须很严正的说，没有任何一块杨秋兴县长的看板在初选期间遭到陈局市长跟所属的这个市府所拆除，没有任何人因为支持杨县长而受到不公平的对待。陈市长到高雄县来进行参访或者是竞选的相关的行程，高雄县的警方也有进行相关的这个跟随，去了解这样的一个任务的进行。但我们认为这是警方依法行政的作为，我们不会为难基层的员警，我们也并不会因此而认为这是初选的不公。但我们必须强调，李正宪先生34篇捧秋打菊的文宣，让陈局市长饱受委屈，才是真正的受害者。但是这过程当中诸多的忍让以及委屈，都是为了大局来进行着想，并不是没有说出口的就不是委屈。所以呢，我们在这个地方还是要说，委屈虽然尚未能求全，但是绝对不能够扭曲事实。事实的真相会随着时间一一来做浮现。我们在这边也要正告杨县长，急着指控别人，也许会让自己更为难堪。那另外针对大高雄是不是真的像杨县长所说的那么样的糟糕，我们在这边也有几点说法。第一个，杨县长在高雄县执政了9年了，他这样子的评价高雄有失公允。第二，高雄市从谢市长到陈市长历任的市长执政以来，民进党执政下的高雄的进步有目共睹，备受肯定。民进党在中央的8年执政期间，全力改善南北失衡的问题。然而国民党重新执政短短2年，重蹈重北轻南的覆辙。我相信这一点，杨县长应该可以感同身受。另外，大高雄经历了工业城市的转型，打下了良好的建设基础，要迈向工业升级、建立文创产业还有观光大城的愿景。我们请中央政府还有所有的参选人要多多鼓励高雄，千万不要唱衰高雄。在大高雄是否真的像杨县长说的那么糟的最后一点，我们要提到的是说，高雄县市长期以来在经济发展上本来就是互相帮补的角色。我们根据统计资料里面显示，高雄县来高雄市就业的县民有高达14万人，而高雄市到高雄县就业的市民也有4万人。所以其实高雄市、高雄县是互补的角色，高雄市也帮高雄县容纳了许许多多的就业人口。所以我们真的很不希望看到大高雄未来的愿景跟大高雄合并之后，我们可以互相协助帮忙的角色沦为这样的口水战。那在这个部分，我们当然还是要表达这种很难过跟遗憾的心情，但是我们还是必须要重申，为了5都的全胜利，为了巩固南台湾，陈市长面对这样的艰巨任务，我们有使命，我们有责任，我们已经为了团结整合尽了最大的努力。但是我们也会坚定的全力以赴，坚定的向前行。这是我们针对杨秋兴县长他所做的，在这个表达这个之后的一些看法。我们在这里先做这样的一个表达。那是不是先让大家用先做一些我们 Q&A 的部分，然后之后再重新再说一遍这样。蔡主席那边有没有？